日本防卫省采办技术与后勤局近日在年度国防技术研讨会上高调公开了电磁轨道炮海上试验的最新细节，并首次展示了目标船被弹丸击中后的损伤图像，引发广泛关注。本次海上试验的平台选择了日本海上自卫队唯一的6200吨级试验舰飞鸟号，原型炮被安装在舰尾飞行甲板上。据 Atla 介绍，这款原型炮是其自2010年代中期以来持续研发的成果。此前已完成多次陆地实弹射击和无目标海上测试，此次是首次开展针对实际目标的海上射击。测试中使用的弹丸为无战斗部的标型设计，尾部装有4片稳定器，发射时由弹托包裹，出膛后弹托与尾部金属电枢自动脱落，仅弹丸独立飞行。作为靶船的拖船式船只，在部分测试中处于拖曳移动状态，最终被多次命中，交叉状的弹痕证明尾翼稳定设计确保了飞行稳定性。技术参数方面，日本宣称取得了2项关键进步：一是炮口初速提升至约2300米每秒，较2023年的2230米每秒略有提高；二是炮管寿命突破200发，远超此前120发的设计目标。不过，在日本高调推进电磁炮研发的同时，中美两国早已在该领域踩遍技术深坑后，选择暂时搁置这一短期内难成气候的技术路线。美国海军自2005年起投入超过5亿美元研发电磁炮，曾实现33兆焦炮口动能、7.4马赫弹丸速度的测试记录，目标射程达185公里，但最终在2022年正式冻结项目。导致美军放弃的核心原因，首先是导轨寿命的致命缺陷。美军原本要求全功率发射下炮管寿命达到3000发以上，但实际测试中仅发射10到20发后，导轨就因高速滑动剥落和等离子体烧蚀出现严重损伤，无法维持稳定射击精度。这种损伤源于电磁炮的固有工作原理，其固体电输速度超过1到2公里每秒时，导轨表面会形成冲击式剥落坑，而电输与导轨接触失效时发生的转裂现象，会使金属接触转为等离子体接触，进一步加剧导轨烧蚀和推力下降。其次，电力供应与系统体积的技术难题也同样难以攻克。美军电磁炮单次发射需要80兆瓦瞬时功率，仅核动力航母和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能勉强支撑，而配套的脉冲电源能量密度极低，导致整套系统体积庞大，无法适配常规舰艇。再就是弹丸性能的先天不足，更是让电磁炮的作战价值大打折扣。美军电磁炮弹丸质量虽达18公斤，但无爆炸战斗部，33兆焦动能仅相当于7.27公斤 TNT 炸药的威力，远不及鱼叉反舰导弹97.5公斤战斗部的毁伤效果。最后，更关键的是精度问题。弹丸发射时需承受45000G 的极端过载，现有小型制导元件无法稳定工作。无制导设计导致其射程超过180公里时，原概率误差超过100米，对机动目标基本不具备命中能力，甚至不如传统深管火炮的打击精度。与美国相似，中国也曾在海洋3号登陆舰上完成舰载电磁炮的原型测试。据称，炮口动能曾达70多兆焦，成功将20多公斤的弹丸发射到200多公里之外，且初步解决了弹丸制导抗过载的难题。但我国的技术团队也同样发现电磁炮的供电寿命和弹丸毁伤能力严重不足等问题，这使得这种新型火炮相比常规火炮没有太大优势，反而系统成本极其昂贵，得不偿失。更重要的是，随着中国高超音速导弹、新型舰炮等武器系统的快速成熟，电磁炮的优势几乎消失，其作战功能完全可以被现有成本更低的武器替代。因此，中国在完成关键技术验证后，也没有传出进一步发展的消息。而日本坚持推进电磁炮研发，按其自己的说法，是出于应对高超音速武器威胁和弥补导弹库存不足的战略需求。简单来说，就是日本想要用电磁炮来拦截高超导弹；通俗点说，就是想要开发一种发射制导拦截弹的电磁高射炮。据日本防卫省的数据，其反导系统的拦截弹库存仅能满足防卫需求的60%，而电磁炮弹药成本相比标准3等上千万美元一发的反导拦截弹要低得多，存储也更安全，所以理论上是应对饱和攻击最经济的选择。但理论归理论，现实就是电磁炮目前的瓶颈和缺陷仍然太大，没有显现出对比其他武器的优势。日本此次所取得的成果，其实也都是中美之前已经验证过的，所以日本的电磁炮技术进展固然值得关注，但在没有重大技术突破的情况下，其项目大概率会重蹈中美的覆辙，最终面临冻结的境地。